盐水慈德禅寺菜等的旧址，盐水街哈，盐水已经百年风华，到后面来了，务必公救啊，妈祖那古代的人穿那个服装很豪华的，上面的屁也快光了。修德禅寺啊，修德禅寺才对，不是慈德，是修德禅寺。我用这样来保存修德禅寺旧址平面复制。以前那个穿的服装，还有戴那个尖尖的帽子，住持一寸好重。修德禅寺后街啊，后街堂，前街街加后街啊。刚好东边那里是周仓将军的镇南宫，周仓将军的镇南